台南昨天是正常上班上课，但是杜鹃台风带来的强风豪雨，造成了台南溪水暴涨，西北地区多处积水。台铁新营到林凤营间也因为水淹过了铁轨而停驶。另外，还有7间的学校因为连外道路积水，或者是校园里头淹水而紧急停课。这场风灾让不少人是叫苦连天。走在积水的校园里，放眼望去，已经无法分辨哪边是教室，哪边是操场。因为杜鹃台风袭台所带来的豪大雨，引发溪水暴涨，造成台南西北地区多处连外道路积水，包括北门锦湖国小在内的6个国中小以及1所高职紧急宣布停课。大概有40到50公分左右，我们就通报教育局，通报我们教育部的校安中心，宣布我们学校停班停课。此外，溪水暴涨，除了学生上课受影响，就连上班的民众也受到波及。台铁新营到林凤营段也因为水淹过轨面，双线全面停驶。所幸中午12点之后已经恢复通车。我讲警戒标啊。哦，就袂使开啊。对啊，阮有一定的 SOP 啦，到警戒标就袂使驶。哦，即嘛还好啦吼。即嘛聊聊咧讲啊。除了交通受影响，下营麻豆黑桥段更因为施工整治的关系，堤防开挖约100公尺。台风来袭前，虽有放置太空包临时防堵，但依旧无法阻止大水从缺口流入，淹没将近200公顷的农田。本来我有一部分的太空包加50包啊，系啊，我嘛有做一寡换起来啊。哦，做是啊，冻袂起来。而在麻豆埤头，则是因为积水严重，对外交通受阻，功能紧急动用堆高机来接送上班，也成为有趣的一幕。啊，内底好偌深？嘿，他们到底卡头胶哦。根据台南市政府统计，这次杜鹃台风来袭期间，境内总共封闭桥梁17座，停电户7480户。虽然造成多处淹水状况，所幸无人伤亡。记者温正恒台南报道。